不欺负总，你爬到屏风面去站一下，然后给你录进去，就是你爬到屏风面去站一下，给你录进去，对。可以搞几个人像那种不经意的从那边走过来走过去。对。嗯。有一个过来啊。走秀呢。可以。前面就不要走了。陈总走一圈，然后给你放到网上去。要走过去，那陈总是不是有毛病？走吧，走吧，没关系，走吧。干嘛呀？你在这里，哪怕挺开心的吧？真棒啊！你们能认真来着？走到屏后边去。看到你，能看到你，看的是我。